把一个这样的还不成熟的，然后又很高风险的技术用在人类是这个婴儿身上，这个本身这件事情，我们都觉得很不合适吧。科学家需要站出来，不然的话可能会有一些不可控的这个后续的影响，不管是这个事情本身还是对于大社会对科学的认知来讲。这声明主要是针对说就这件事情本身把它用在人身上，这个从伦理上来讲，然后从现在已知的在动物实验里面的结果可能的存在的风险来讲和可能的社会影响来讲，都觉得是就是有点不大合适吧。在起码基于动物的实验的话，大家知道可能这个技术会有所谓叫做拖把效应，就是说你想编辑这个基因，但实际上其他的基因有可能受到的影响，而这个影响可能并不是立刻可见的，也是很难完全被分析出来的，那潜在的风险就很大。假设有一个其他的很重要的基因被改变了，那么可能会导致有其他的疾病，重严重的疾病产生。然后即使从这个想要编辑的这个基因被编辑了，现在可以做的比如说动物上面的这些实验能够告诉我们的东西也是有限的，有一些风险可能比如说在人里面才会出现的，就不是那么容易能够被发现。零视频 APP 等你下载。